利路亚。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宠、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心和心灵同在。大家早安。在今天的读经一是延续了前天、昨天的读经。那在今天，以色列犹太人的领袖们下令命令总督们不再以耶稣基督的名施教，不要以耶稣基督的名行奇迹。但是这些门徒们，他们就说，听从你们而不听从天主是不合理的，我们不能不说我们所看见的，我们所听见的。在看了今天的读经，我想起我们中华殉道圣人们，当他们被逼迫要放弃他们的信仰的时候，甚至被恐吓要割掉他们的手脚，要他们放弃他们的信仰，但是呢，他们坚持不放弃他们的信仰，到最后他们就遇难。我们为所有在痛苦保持信仰的弟兄姐妹们，为他们祈祷，祈求天主陪伴他们，坚强他们。现在我们大家人最虔诚的举行圣祭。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教友承认我私人行为上的过失，我罪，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教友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阿们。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天主在天受光荣，主爱的人在世享平安。主天主。天上的君王，全能的天主圣父，我们为了你无上的光荣，赞美你，称颂你，朝拜你，宣扬你，感谢你。主耶稣基督，主圣子，主天主，天主的羔羊，圣父之子，除免世罪者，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者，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坐在圣父自右者，求你垂怜我们，因为只有你是圣的，只有你是主，只有你是至高无上的。耶稣基督，你和圣神同享天主圣父的光荣。阿们。请大家祈祷。天主，你广施丰厚的恩宠，使信仰你的人与日俱增。求你仁慈地垂顾你的选民，使借圣洗获得重生的人们都能穿上永生的礼服，以便来日参与天上的盛宴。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永生永王。阿们。恭读宗徒大事录。那时候，犹太人的领袖长老和经师们看到伯铎和若望的胆量，也知道他们是没有读过书的平民，就很惊讶。他们认出宗徒是曾经同耶稣在一起的，
也看见那治好了的人和他们一起站着，都没有话可以辩驳，就命他们暂且离开公议会，彼此商议说，对这些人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因为他们显了一个人所共知的奇迹，耶路撒冷的居民都知道了，我们也不能否认。但是为使这事不在民间传播，我们当恐吓他们，不可再奉这名字向任何人发言。于是叫了他们来，严禁他们再奉耶稣的名发言施教。伯铎和若望回答说，听从你们而不听从天主，在天主面前是否合理，你们自己评判吧。因为我们不能不把所见所听的说出来。议员们为了百姓的缘故，找不到借口来处罚他们，就恐吓他们一番，以后释放了。因此众人为所发生的事都光荣天主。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上主，我称谢你，因为你抚允了我。上主，我称谢你，因为你抚允了我。请你们赞颂上主，因为他美善宽仁，他的慈爱永远长存。上主是我的力量，上主是我的救主。在一人居住的帐幕中，响起了胜利的欢呼声。上主，我称谢你，因为你抚允了我。上主的右手获得了胜利，上主的右手把我高高举起，上主惩罚我严厉非常，但没有把我交于死亡。上主，我称谢你，因为你抚允了我。请给我敞开正义之门，我要进去向上主谢恩。正义之门属于上主，只有一人才能进入。我称谢你，因为你抚允了我，并将你的救恩赐给了我。上主，我称谢你，因为你抚允了我。阿门。是上主选定的一天，我们要欢欣鼓舞。愿主与你们同在。恭读圣马尔谷福音。一周的第一天清晨，耶稣复活了，首先显现给玛丽德莲。耶稣曾经从他身上赶出七个魔鬼，他就去报告那些一向和耶稣在一起的人。那时他们正在哀嚎哭泣，他们听说耶稣复活了又显现给他，却不相信。后来他们中间有两个人往乡下去，
在路上的时候，耶稣借了另外的形状显现给他们，他们就去报告其他的人，但那些人也不相信。最后十一个人聚餐的时候，耶稣显现给他们，责备他们的无信和心硬，因为他们不信那些在他从死人中复活以后看见过他的人。然后耶稣对他们说，你们要到全世界去，向一切受造物宣传福音。上主圣言。基督，我们赞美你。大家早安。我在 FB 上面我也分享，我想你们可能也看过，就是应该是去年或是两年前，我下班的时候就坐捷运就到台北，那车子因为是下班时间，捷运车上都挤满了人，到了公馆那边的有很多台大的学生，他们就进去到里面。那时候我就因为人多，我就靠着那个门旁边，就是背着那个有柱子在那边背着。以后呢，看到一个学生，他又进来，是一个女学生，她就站在那边，自己戴口罩。那时候没有像现在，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戴口罩。只是那时候就看到有人戴口罩，就觉得他感冒了吧？他的头发就是这里很长的，但是止住了他这边的脸，戴口罩，低着头。以后呢，偶尔就晚上就看天花板，在低头，但是就是在那时候，在注意到他的时候，看到从这里中间这里眼泪就下来，那看到了眼泪就流下来，流得非常的多，非常的快就下去。我一看到他，我说：“哎呦，他这个人，他应该是在痛苦当中，现在呢应该是还在痛苦当中，但是痛苦的原因是什么，我就不知道，是不是课程？”因为是学生嘛，是不是课程？或许他的家人，或许他失去了他的男朋友啊，他的爱人怎么了？爱情的问题，也不知道。那要踩就踩不到，以后呢就这样的看着他。以后呢，刚好我看他的时候，他就抬头看，就看我，就我眼睛看他，他就看着我。我说哎呦，这有一点的不好意思，但是他就这样的看我的时候。我就那个嘴巴就是用小小的声音就跟他讲，你要坚持，你要加油，是小声，但是他应该是看了我的嘴巴，应该就知道你要坚持，要加油。以后他就这样的继续低下头，那这样的我就觉得说，哎呦，他这个人可能是我这个外国人，黑黑的外国人在那边跟他讲这样的，是不是增加了他的羞耻感呢？他是不是会觉得很不好意思？到了中正纪念堂，他也是一样的，低着头就出车，到了那个月台，就是这样的，慢慢的就到月台。到了月台，他还没有走去，他站起来，后来转身就看着我，也没有说什么话，就转身看我，以后呢就点点头。我就看到了这个，他什么话都不说，看到了这个的动作。我也只能猜，我猜想他在说了什么，但是呢，我想他应该说谢谢你给我的鼓励，我给你保证，我一定会坚持下去的，我一定要继续往前，我不要放弃。这个是我所看到的，我所得到的，从他的点头得到的一个讯息。那我想像他这个。我们每一个人也有我们自己的痛苦，但是我们要相信，我们的痛苦不是我们生命的全部。可能偶尔在什么时候出现，但这个的痛苦到了什么时候就结束了，我们就解决了。可能会有另外一个痛苦，但是我们相信，一个痛苦不是永远的痛苦，不是
医生跟我们在一起。那我们也有我们的黑暗，但是黑暗不是永远的，有一天曙光会来临。在今天的福音，我们所听到的，耶稣死了以后，他显现，按照马尔谷的版本，一大早他显现给谁？显现给玛利亚·马德勒纳，玛丽德莲。那我们想想，这么奇怪呀，比玛丽德莲更好的人多哎，有波多路哎，有耶稣所爱的那个门徒，有其他的门徒，耶稣可以显现给门徒其中之一，但是他显现的是给玛丽德莲。马尔谷还告诉我们，从他身上有七个鬼，是耶稣把这七个鬼是赶出去的。曾经他的身体，他的生命是鬼窝，鬼的房屋。对，但是就是这样的，他本来是鬼住的地方，但是呢被赶出去了，他对耶稣充满着感恩，充满着感恩。可以说他过去的生活是黑暗的生活，是痛苦的生活，他的生命不再是他的，是鬼的，他的生命是属于鬼的，鬼在控制他。但是从耶稣把这个鬼赶出去的时候，他新的生命，他看到的是耶稣基督是他的光明，耶稣基督是他的主。那门徒们，我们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门徒们跟玛利亚·马德勒纳，第一周的第一天，他们在做什么？门徒们在做什么？我们的圣经告诉我们，他们在屋子里，不是默想祈祷，他们呼喊哭泣，他们在哭啊。但他们哭的时候，不是说那个是没有什么声音的，掉眼泪就掉下来，不是，他们呼喊，他们应该在那边大声的哭啊，这么可怜，真的是很可怜。那玛利亚·马德勒纳，他有没有痛苦，有没有难过？耶稣死了，他有没有难过？跟他们一样，玛利亚·马德勒纳也是难过，跟门徒们一样的难过。但是他们所放的那个注意力是不一样。门徒们在难过当中，把注意力放在他们自己，放在他们痛苦难过的自己，所以哭泣、呼喊、掉眼泪。玛利亚德莲，他也难过，他也痛苦，但是他把他的注意力放在耶稣身上，一大早起来，跑到哪里？去找耶稣，去看耶稣。所以耶稣显现的就是给他的。他把过去的黑，把黑暗，在他生命的黑暗当作过去，把生命中的痛苦当作过去。今天现在他的生命的中心就是耶稣基督。所以呢，我想我们应该从这里可以学习，我们遇到痛苦，我们的痛苦不是永远的，我们痛苦不是我们生命的全部，我们把我们的注意力，把一切放在耶稣身上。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食粮，我们赞美你。我们将大地和人类劳苦的果实、麦棉饼呈现给你，是成为我们生命之粮。
愿天主永受赞美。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饮料，我们赞美你。我们将葡萄树和人类劳苦的果实葡萄酒呈现给你，使成为我们精神饮料。愿天主永受赞美。请大家祈祷，万全能的天主圣父收纳我和你们共同奉献的圣祭。上主，求你垂允，使我们借着庆祝逾越奥基，常向你谢恩。但愿你在我们身上不断进行的救赎工程，成为我们永远幸福的泉源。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门。愿主与你们同在。请举心向上，我们举心归向上主。请大家感谢主，我们的天主。这是理所当然的。上主，我们时时处处歌颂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必能使人得救。我们的逾越节羔羊基督已完成了牺牲，今天我们更当隆重地赞扬你，因为基督真是消除世罪的羔羊。他以圣死摧毁了我们的死亡，并以复活恢复了我们的生命，因此普世万民洋溢着复活的喜乐，踊跃欢腾。同时，天上的天使和所有圣人歌颂你的光荣，不停地欢呼。圣圣圣，上主万有的天主，你的光荣充满天地，欢呼之声响彻云霄。奉上主名而来的，当受赞美。欢呼之声响彻云霄。上主，你实在是神圣的，你是一切圣德的根源。因此，我们来到你台前，与普世教会共同庆祝我主耶稣基督复活的伟大的节日。你已高举他，使他坐在你的右边。我们靠他的名恳求你，派遣圣神圣化这些礼品，使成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身体圣血。他甘愿使身受难时，拿起面饼，感谢了，分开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吃，这就是我的身体，将为你们而牺牲。”晚餐后，他同样拿起杯来，又感谢了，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喝，这一杯就是我的血，新而永久的盟约之血，将为你们和众人倾流，以赦免罪恶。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新的奥迹，基督，我们传报你的圣死，我们歌颂你的复活，我们期待你光荣的来临。上主，因此我们纪念基督的圣死与复活，向你奉献生命之粮、救恩之杯，感谢你使我们得在你台前侍奉你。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分享基督的圣体圣血，
并圣神合而为一。上主，求你垂念普世的教会，使你的子民协同我们教宗方济各，我们的总主教若翰与所有主教以及全体圣职人员都在爱的中日趋完善。求你也垂念怀着复活的希望而安息的兄弟姐妹，并求你垂念我们的祖先和所有去世的人，使他们相见你光辉的圣容。求你垂念我们众人，使我们对于天主之母童贞荣福玛利亚、圣母的敬佩、圣若瑟、诸圣宗徒以及你所喜爱的历代圣人圣女共享永生，并使我们借着你的圣子耶稣基督赞美你、显扬你。全能的天主圣父，一切尊敬和荣耀借着基督协同基督在基督内并联合圣神都归于你，直到永远。阿们。我们既遵从救主的训示，又承受他的教导，才敢说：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上主，求你从一切灾祸中拯救我们，恩赐我们的时代得享平安，更求你大发慈悲，保佑我们脱免罪恶，并在一切困扰中获得安全，使我们虔诚期待永生的幸福和救主耶稣的来临。主耶稣基督，你曾对宗徒们说：我将平安留给你们，将我的平安赏给你们。求你不要看我们的罪过，但看你教会的信德，并按照你的圣意使教会安定团结。你是天主永生永望。阿们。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与你们心灵同在。请大家互助平安。平安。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赐给我们平安。请看天主的羔羊，请看除免世罪者，蒙召来赴盛宴的人是有福的。主，我当如今到圣殿里来，只要你说一句话，我的灵魂就会痊愈。灵主永，你们虽是灵的喜归于基督的，就是参加了基督。阿肋路亚。基督身体。
请大家祈祷。仁慈的上主，你以赐人永生的圣事重生了你的子民，求你垂顾我们，赏赐我们的身躯将来也光荣的复活，得到不朽的特恩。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愿你的心灵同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圣子及圣神降福你们，阿们。弥撒里唱阿肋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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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肋。阿门。